他给我一个很大的感触哈。他为什么要放秤？那实际上不一定放秤。那你平常比较熟的话，譬如说糖，一个糖大概多少？你没有称过？像一个糖，15，对，上下都多少的？30，我们要多少？60，对不对？那刚好4个。找细口，差一点点，细口比赛哈，你这样就好了，对不对哈？很快，盐，好，盐一点点，盐多少？2公克，大概只有这一个而已，对不对哈？一点点而已，好了，这样就好了哈。还有什么？酵母酵母多少？那一个刚好10公克，酵母比较轻，好，酵母比较轻哈。刚刚好，好，这酵母每一个是10的哈。再来呢，什么东西？油哈，加的越多越好，还是加越少越好？越多越好。错掉，越多馒头这么大，越 Q。啊，越少的话，馒头越 Q， 因为油会软化面筋。好，所以各位一定要有这个概念，油会使面筋软化，所以油加的越多越软没错，但是面包一样没有 Q 性。小馒头你要做 Q 性，不要加油没关系，但是一点点油很棒。那一般来讲，我们加1到2，不要超过2%，不要超过2%啊。好，那我们大概10公克、10几公克都没有关系啊。因为我碰到一个业界，他说不能加多，加多馒头不好吃。后面有实验证明。好了，是不是都在里面呢？对不对？还有什么材料没加？水。好，我们水要多少？480，你要不要称？没关系，因为这个太粗。假如细的话，就不要480cc，好，倒下去就好。那么哈，就不一定再称哈。好，刚好480。你看，不相信来看，481.5啊，因为里面有损耗嘛，对不对？那这样，我们称材料就算完成了，好。面团哈，只要成团的用这一支，刚刚面条的粉状的用这一支。啊，混状的，就是水少的、水多的、水少的哈。好，我们慢速。啊，实际上我们不管了，对不对？再来我要准备第2个，好，第2个了哈。我们第2个呢，我们再来做全麦的，在第2页哈。好，我们现在8分钟哈。所以你也不要说，要不要赶快给他打？打的如果快速打，准会怎么样？对，反正这样怎么样？干干爽爽的，好，干干爽爽。干干的在这里。袋子在这里。来，我们开始我们的前麦要上场了啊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做研究的话，一天有10几个就是这样做的，那边搅拌。但是我要去算我的真香，我就是有个真香，我要去算真香的间隔距离，不然很麻烦啊。这边我本来想用模型来，那个我没有带过啊。来，我们这个是300，我们只做30%的哈。我做30%，好，那再来，我们有70哈。
还有剩材料哈，不要斤斤计较，差了2、3层的那个，不要不爽它哈，因为那个误差还是有限哈。你们酵母一样。4个哈，你看这样是不是很好称？对不对哈？你也不要再去，因为误差有限了啊。盐1个小的，好，那再来就是油啊，油你随便装1小块就好了。好了，我们这个材料都称好了，快吧？好，所以说以前我的习惯上啊，是好喜欢材料就先称好，最近我发现好像不要啊。桌面上我有这一根，我觉得我回去自己定的，做什么用？只要我这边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，一个面粉你要几公克？100公克，哦，700公克抽到这么长，一压，等一下一切就好了。我要不要称？不用。不要。所以说磅秤可以收掉了，你知道吗？像这个我们是量起来是1500多公克，对不对？那我只要1500多公克的话，等于是我要2个这个够吗？14个，后面会多1个嘛？好，那我再长一点，那我这样大概量一下就好了。回去找一个木板，然后钉一个钉子，就这样，那只是做记号而已。好，然后到时候一根刀子，那个刀子先多好，就这样，这一种，所以我们的已经做到怎么样 ？SOP 就是这一种样子，就是做完我要做几个固定的，好，它每一个误差可能差一点点，会有误差啦，不可能刚好100啊，它会有点误差啊。那这个也是我们在美国波特兰教他们小麦中心呢。本来那边没有，我要怎么做？有一根尺，然后夹回纹针，给它夹回纹针，然后呢，哦，他们认为太棒了，现在也是变美国的标准，变美国标准，因为我们认为它这样很好用的啊，很好用啊。好，这样的话哈，你说这样打的话会不会均匀？啊，根据我们在搅拌的当中哈，有一个现象。馒头从头做到尾多少时间？你们猜猜看。刚好搅拌，剩材料几分钟？5分钟嘛。搅拌8分钟算10分钟，15分钟，对不对？我再给他休息个5分钟，可以吧？可以不要休息，可以休息。但是啊，不休息的哈，有一个坏现象出来，各位注意一下，不要看到3到5分钟。你马上搅拌好去压的时候会起泡泡，压也是哈，会有气泡。泡5分钟以后再去压，气泡不见了。就是这么3到5分钟，就决定你的面团。那大家都不会注意到，认为说，久一点好一点，究竟多少？我认为5分钟是最大。好，再加个5分钟，我们压面大概5分钟左右，然后过来整形5分钟，然后在那边大概40分钟左右就可以花好。再蒸10分钟，总共多少？你们都算过？啊？我这个久啦，后壁说12分啦，吼，说15分啦，发40分、55分，那算1点钟，前面都半小时，对不对？1个半小时，面包3点钟估计4点钟，就4个小时，我的馒头已经做了2、3天了，你懂吗？哈，同一个人力哦，馒头的人工成本多少？面包的人工成本多少？自己回去继续算。好，还有馒头，我们一蒸可以蒸多少？我们今天这个小烤箱，几台10个没有，5台1摆80条，这个烤箱80个要烤几盘？电要多少？那边瓦斯多少？去算，馒头太好赚了。好赚，真的好赚！我不相信你回去自己回去去计算，人工以外还有能源，省能源的，一个瓦斯炉对不对？可以蒸12分钟可以蒸80个，
啊，之前加热时间长还短？这个加热时间要多久？1个小时，那个只要10几分钟就好了。你看人也省多少？你们都没有人去算这个，难怪我们的中筋粉，台湾的中筋粉在国内占了60%，面包粉占30%，饼干、蛋糕粉占10%。未来你要做什么，自己去想，懂吗？为什么那么多人做？有没有利润？没有利润，谁要做？就是因为利润太低。你慢慢，大概我本来要写一篇文章，最后面不敢写，写都怕被人家打，你知道吗？因为稀释的时候哪有呢？但是你去算，你们回去自己知道，油条1包面粉炸几条？你们想想看，22公斤，台湾最多的炸到1100条，我们要炸多少？炸800条就好。800条面粉，800条油条，一条卖几块？12、15，1万块。1包面粉可以卖1万块的油条啊？波坦了，太厉害了。里面几个材料，不是贵的材料，没有奶油，没有什么，1包面粉1万块。开始懂得思考了哈。馒头呢？我们刚刚今天做这个馒头哈，像一个100公克，1公斤大概可以做到350，对，好，一个卖10块钱就好了，太便宜了。哦，太便宜了，那卖的太便宜了，所以1包可以大概多少？5000嘛，4000嘛，5000嘛，照不平。面馒头呢，350个嘛，一个10块钱就3000，就3500了嘛。哦，它假如这那个15块的，3500再加1700，5000的呀嘛。1包可以卖5200的，一天卖2包面，我够了，1个月30万。有没有这样算过？没有吧哈。好，我们这个呢？太好了哈！最主要哈，我们是要把那个理念给各位了哈，给各位就是说，高价的面粉并不代表是什么样，是一定贵，知道吗哈？不要有这个概念，因为你看看，你那个馒头300多个，一包面多你100块钱。300多个馒头，一个多少？3块钱嘛，3毛钱嘛，值不值得？你吃的好的品质值不值得？太值得了，好，我们打出来面团哈，它比较干湿，刚好呢会这边这边磨啊，好，那你看到的这边是不光滑的，就好了。你中间要不要翻面，什么都不要。好，那我们这样给它休息一下，5分钟以后你给压好。好。压好以后变成一片过来给它。好。OK。好，那我们这个马上就下来。这个是前卖的，刚刚那个是白的哈。那因为馒头我们已经做好了，给你们就是等一下我们全部做化解，好不好哈？全部都化解的方式给各位了解啊。老师，这个石磨粉不需要先浸泡水，不要，直接打它就直接打，对，因为它很细，因为你们要泡水的哈，大部分都是那什么粗的，因为那个壶皮会吸水，壶皮会吸水，但是壶皮吸水以后后面会吐水，所以也打细细。我们一个转变快吧，连称材料什么就非常快，所以说以前我想一想，想到以前哈，在示范的时候，前一天我都要准备好多材料，一包到处都是，再来煮。现在想一想，以前怎么那么笨？不是以前笨，以前现在大家都还是准备材料，现在我不要了，我觉得这样快因为
我现在记住一个理念，我是干跟湿，有没有？刚刚是干性原料，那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假如你是老板，不喜欢给师傅拿到可以挖，太棒了吧？对呀、但是呢，你要更聪明一点，把刚刚糖、油、盐弄一包面粉归面粉，那一包混什么东西多少他不知道。你说这一包加1公斤面粉，这一包加2公斤面粉，这一包加3公斤面粉，意思懂吗？秘密武器，我们叫做钥匙 key， 钥匙掌握在老板的手上。我告诉你，现在外面的业界，我知道。他们老板很聪明，培养女儿专门做什么？晚上给我把全部称好材料，一包一包配好。第二天早上师傅来了，这包加一包，这2包加几包，大家咧师傅搭档做那么快，结果是到晚上他女儿配合。对，而且这样聪明的人太聪明了，太聪明了。这种是我们叫做易拌粉的原理那易拌粉，我是希望各位慢慢走向这一条路。那像我来讲，我也是把这个弄好以后放在那边，我有做储存实验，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我们甚至那个油我还买油混可以来测试，用来做易拌粉。外面易拌粉越来越多了然后呢，我们再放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会不会有什么变化？结果失败了，酵母加下去，酵母3个月不能用，变成酵母要单独加。我们的酵母种类不适合在那个里面，都失效1个月还可以，到第2个月完蛋了我想问题是在酵母，我们呢还没有找到更好的酵母，我们都希望建议，假如有这个情形，酵母另外1包，知道吗要做的时候酵母再加下去那绝对不要混在一起，失败率太高了这个我们都试验过了试验过了好，再来我们来做一下蛋饼衬材料简单吗？一个塑料袋就可以撑到尾巴对，我们这个叫环保这个叫环保现在石墨全麦粉它的吸水量是谁？石墨全麦粉的吸水对，吸水我要告诉各位一下我们的吸水怎么定？一般所有面粉的定法是。面包的定法是我们有一个机器，它叫粉质仪，就是说面筋测试仪。假如它测试出来这一米面粉的吸水是60，假设是60，我的面包就要用到60，知道吗？但是做馒头打7折，只可以做到7折，只可以用到420。假如这个面粉呢，吸水达到70、49，我可以用到49，就刚刚我们的馒头用多少？48，知道吗？看你这个面粉的吸水乘以7折就是面条，知道吗？不是，这是馒头啦，乘以7折就是馒头那乘以3就是面条，这样清楚了吗？170、30，这个是一个这样，面条是30，大约上下不了多少就是出来的然后60不是30，60面条5065、30嘛面条是50，不是30，面条是50它65、30嘛，变成30嘛，对不对这个面条50那这样大概都不会差别，这是吸水。所以说一般的我们这一种全麦粉的吸水都达到60到70，达到60到70，所以说我都把它当做一般的面粉使用，就不再去气温它那这样气温它也很麻烦，因为它这样算了，因为我只加30%而已，影响不过1-2%而已这是水分的算法各位呢另外有一个，现在业界呢很喜欢把蛋白质当做你主要的，什么蛋白质多少，我是蛮反对用蛋白质的因为我认为蛋白质是什么呀？是你假象的，真正我要的是性质，面粉的性质，知道吗？
性质好的话，蛋白质纵使11%，面包做得非常漂亮。懂吗？哈，馒头一样，我们做馒头不能做高筋，谁讲的？那一天我用了一个馒头，高筋馒头啊，高筋面粉做馒头，漂亮的半死。谁讲不能做？就是看面粉的性质。好，我们有做过我们的不是黄角地角高筋粉，我做馒头好漂亮哦。我做过一次而已，因为我还没有做过再回炉，我不敢确认。好，反正呢，高筋粉怎么做那么漂亮？我开始打问号。那我以前的观念认为说，高筋粉或者是精度太高，来，这我们先做。面压好了哈，来做8斤。这边哈，我是建议各位不要太饱。越饱越容易收缩，表面越容易起泡泡，不要太饱了哈。我们做花卷，馒头就直接捡起来就好了哈。盐巴哈，大概1片，我们大概有时候会加一个茶匙大概4左右，大概4左右。4到5都没有关系，油大概1个大匙左右哈。你把油跟盐先混好哈，因为我做的都比较简单的哈。然后呢，中间不一定有葱哈。葱最好是把它稍微吹干，才不会湿湿的感觉哈。那为什么我不把盐加在葱里面？葱会出水，葱会出水哈。那我这样可以预防出水哈，在操作上比较简单哈，会比较真。好，那这样，大概以前教你们的都是捡起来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很懒啊，我就开始。因为一剪的话，那个面会变糊哈。这个没有做好，那要搅拌好了啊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来测试了。譬如说7个、14个、15个，看你要做几个。那一般一个蒸盘里面，大概在16个左右。小梁来，这个小梁边，我们要的面团哈，从头尾这边，我要50公克哈。40个，
好，这边50，然后呢，你把它这样啊，把它搓成一个圆球，啊，然后把它这个杯子就是把它塞在一起，塞紧。这样，把这个底部先把空气把它塞掉，啊，然后你上面把它压平，大概下来的话，大概你看到的是在50啊，那52倍多少？100，就满，我就是这，简单吗？啊，如果说我也不要看时间了哈。好，我们要这样测试哈。好，这样把这2个不管哪一方面都没关系，对折。有没有纹路出来了？有啦哈。好，那纹路出来的话呢，你可以，假如说我现在面筋比较紧，你要全部把它怎么样？中间下凹，把这个纹路怎么样？因为这个面筋还是蛮紧的哈。这样中间把它下凹啊，然后把它全部抓起来。拿一支筷子给老师。没有啦，这是还要动那个筷子，手就不能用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稍微看你要怎么转，反正花纹出来了嘛，对不对？那看你要现在要怎么转都没有关系，随你转。那我的转法比较简单，就把它变成这样就好了。有没有哈？这样转。而且为什么我强调这种做法？面皮比较厚，里边表面没 QQ， 啊，表面比较那个吃起来肉比较多啦。我们讲肉比较多啊。有没有人想要拉的？只有这几个而已哦，看你们想不想？想着来洗手。想着洗手，有几个给你们拉？好，来，你来帮我拉。是。这样把中间有没有哈？稍微只是我要把它这个纹路把它凸显出来，目的在这边而已。底下要不要纹路并不需要哈，不需要哈。看你认为哪一种剪漂亮就哪那个可以拉呢？可以拿。对，可以拿去拉。好，这个面我们是打怎么样？打一打很光滑，8分钟，对不对？我们没有那个高速搅拌，还是很光滑。好，不是你想说一定要那么高速来，先这样就好了。把这边压平一点，这个把它折起来。好，那时候把右这个稍微拉一些，把它这里把它打成圈，把纹路做出来。但这个签要打进去，塞到底下啊。对。哇，你直接把它搞特别一 Q 体，比较不会缩掉啊，比较不会缩。啊，这边稍微小一点没关系，因为你这样打过来，这个可以塞到这边。这样又快，我觉得这样又快啊。对，来这样，再看看啊，来这个看一下，然后把它拉长，对，对，然后呢，不是对折，
大成绩打一个圈，可以啊。有一点要打一个结，对不对？对，打怕一个卡就对啊。啊，多好，我这个皮肤啊，多跑出来啊。我说我这样可以。对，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，对，打到下面，不是这个要到下面去，到下面，你的纹路要凸显出来嘛。好，哎，对，没有，哎，这个拉不掉。这个啊，这个从上去，从这边下来，这样纹路才会出来。来，你们呢？我们前麦是，等一下要做的，我前麦也做，因为我们馒头已经有了，花卷也有啊。好，一下去它有好，里面有了，记得这个稍微小一点，这边稍微小一点，然后把它表个圈，这类给它，这类给它，这样好，这点起来吧，哎，再把它挤一下，好吧？来，哎，刚刚剪不够了，我们这边还给，因为啊，对，我这个做圆的给你们看了，好，看怎么做圆的啊？我们这个哈，我把它改成做圆的，看一下做圆的给各位看哈。因为我比较不喜欢这样剪。来，你等一下，你觉得怎么样做圆的？好，做圆的哈，建议上面不要撒粉，哎，滚，会滑哈，你就单独的这样就好了哈。看好用了哈。对对对。好，我们一样。所以我现在不管，我现在已经不看时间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因为对我来讲，时间对我来讲是，你根本就不可能再去找有时间再去看，因为你动作一直下去，一直下去哈。好，那这个呢，我是2个切1个。像每一个大小是不是都一样？这个长度，这样。来，水要练习这样，爱叮当哦，哈。嘿，要给它转，慢慢的手刀慢慢的进去。就直接这样蒸哦。简单吧？哎，对，就这样蒸就变圆了。你不相信吗？哦，这样好方便。我告诉你哈，我们都是这样揉。对呀，那个揉的这边都痛死了，这边还肿起来。吃起来不一样啊。还有面啊，二人共哦，在压面的当中，你撒面粉下去，然后多剪几次以后，里面就会有层次。我们今天没有做，我们在那边哈，意思懂吗？压面的呢，每一次压面我就撒一点面粉，给它故意产生层次，啊，后面这个剪起来一层次起来呢，后面变了，对，啊，哎呦，这样快，而且馒头哈，它不是这样胀，馒头是这样下去，刚好是圆的，馒头不会往上哦，它是往旁边哦，往旁边哦，哈。松掉就是往下。哎，他们叫高，哎，有时候我们会这样，这边哈，手会这样，怎么？就我们叫这个叫传，是不是？好，秀把搓搓，
哇，安尼从来哇，变安尼哈，这样会更严，这样会更严哈。你想多少？这个一个是6公分，我一个是6公分哈。那6公分的话，就是说我这边用7个啊。那为什么我定6公分？因为我们有去算这个直径这边的问题。好，那6公分这边大概6公分一个，那这边呢大概在4公分，有没有意思懂吗？这个大概4公分，那这个6公分，好4:6，这样等一下馒头这样胀出来之后，这尾豆体不会倒掉，刚刚好。那假如说我这个太胖，你就不能6公分，胖一点我就要到7公分、8公分，知道吗？那我做小馒头嘞，那我用2:3的比例啦，意思懂吗？只要我都做小馒头，我可能5公分就够了，那这个直径就会比较小一点。好，用2:3的比例，好不好哈？高度跟宽度。啊，高度跟宽度哈，高跟宽度哈。好，那这个拿去画下来哈。你看看哈，这边这一种做的话，难免这边会比较像这个，有没有哈？有一点类似楦屋哦。很相像所压的，那为什么有这种做法？因为现在的机器是这样，啪，有没有那个实心啊？它不是这样走吗？走完以后它是这样机器这样刷的，我是模仿机器去做的啦，好，并不是手工这样做，是模仿机器掐的。那我们现在没有掐的，我一直在想，看有没有那个剪刀，啪啪，这样有没有？来到那边夹一下，夹，它自己掉下去就好了。我还在想，看用什么？整出来就赚大钱啊！想出来就赚大钱。对呀、就说我把面有没有模仿那一个对不对？我下去以后它敲，然后你一直推，它一直敲，不是一个就出来吗？就是那一组就好，或者是用个手的，我拿过来怎么样？敲，哇，那个真的讲，终点要赚钱很容易，看你自己去想啊。好，那再来我们的面那个。来再来我们第3个半点这个33，我们这个做好大概就可以准备品尝了做准备品尝。来343我们看一下343石磨粉有没有它是300，那我们必须把石磨粉先称300来，再开始我们走烫面的路线，刚刚是花面的路线。手到翻一点手去给它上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前面有300哦，我现在加300 CC 的开水。好，我加300，所以还有开水，有时候你撸起来撸练，对吧你干脆用凉气300 CC， 它倒下去就好了。这比较快的盐3盐3，我们刚刚讲这个是2嘛，那这个是4嘛，对不对？2个这个变1个这个嘛，就是4的话，不要太满就好了，用的挖一下大概这一点点让它加得出来把前面有盐，我就先加后面加开水我要加开水这是烫面的做法。以前我们是所有面往下，然后开水慢慢加，现在不是开水先加这个是一个很大的
突破点哈。实际上这个各位想一想，面包里面的汤种有没有？汤种是日本人发明的还是我们发明的？对呀、你们面包不是一直讲汤种吗？谁发明的？因为日本人来台湾，我们有时候到日本去教，然后他来台湾，哎，你们烫面很好，他就把烫面应用在做，因为烫面以后没有面筋，而且烫面以后呢，淀糊化度好，以后吸水性怎么样？很强啊，他就把它拿来加在面包，表示面包要不要精度要不要很高？不需要，哎，它是把它降低精度，但是呢，它不是比较黏，对不对？哦，那这样的话气体保留性就会比较好，哦，这是这个原理而已。哦，他也是来台湾找的，哦，来台湾迪化街到处在找我们的汤种的菌种，哦，找遍全台湾都找过了，哦，因为那个厂商早期来了，我到那边教以后，他这个概念以后呢，一直在他深根蒂固，哎，没有几年以后，真的汤种跑出来了，原来他们搞出来的哈，哦，那实际上就是我们的烫面，好，来，300个。我们刚刚是下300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现在做300，多一点点没关系，你不要担心哈。好，这个叫烫面，我们不要去管它，不要去管它会去搅拌的怎么样，它等一下一定会变酱，知道吗？哈，它会成团，然后慢慢酱，而且这个开水下去的好处，臭气会怎么样？就是吃起来前半就比较没有那种炒腥的味道，没有那种炒腥味道哈。啊，还有一个，它烫过以后面粉的面筋是比较黏。哦，你们想一想，做汤圆有没有割嘴？就是这个。不是做汤圆做年糕，不是都要有熟的东西吗？所以说这个真的老祖宗就会做了，为什么大家不去做？我搞不清楚。老祖宗都已经教，我们不是要煮熟的割水吗？做麻糬也要啊，都要那个黑。那这个我把那个的原理，米食的，因为以前我也教米食的，我把米食的原理拿来做面食，合理不合理我不晓得，但是我觉得可以改良，可以改良。好，你要这样搅，大概搅3分钟左右哈。那它现在已经慢慢的成团啊，成团，当然是熟的。那再来，我们就要加面粉了哈。那边的进来，对不起，今天我做的量都比较少，因为配合搅拌机比较好做啊。不必，我上课不要喝水，喝水一直流汗，没有力量讲。我是一个很坏的人啊。好，700。我的小姐很注意到我的。因为我有原住民啊。怎么样保持体力？然后你不喝水就保持体力。哦，想想好像会，喝水以后汗一直流，对不对？然后因为流汗会不会有盐？盐跑掉以后，我就会中暑，我会倒下去。啊，那我水少喝，也就比较不容易流失，我体力比较容易保留。但我跟其他人想法不一样啊。好，它这个呢，搅拌好以后呢，大概3分钟以后变成什么样子哈？现在大概给你们看一下。有可能搅拌均匀吗？你们认为很难，但是不要给它冷却，冷却都搅不均匀。好，那我们还是稍微有点温的话，我们就把面粉加下去。我们还有700的面粉，对不对？我们300的石磨嘛，然后加些芡板。那为什么今天我尽量在各位面前称材料，表示我们材料不是做假的，是真的是这样在做的啊。对，然后呢还加什么？油一点点，对不对？不多吧？10哈。
油不加可以哦。好，还有加冷水，对不对？冷水加500。有的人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你好像倒来倒去？实际上，我会看这个数据有没有倒出来上下一点点，只要差1、2公克哈，我都不会去调节它啊。好，那这样下去了，我们就开始做。材料就这么简单。对，他们在说。好，那我们利用这段时间，我们就看一下看怎么整形啊。塑胶袋，那塑胶袋把我们拿起就够了。这个饼哈，如果在延展过程中，我已经松弛够，对，它还是会说，它会说，没关系，那你给他说，顺其自然，再给他压，他越说你就给他越压，他会最后你会赢。可是在煎的时候，它就会在没有，到他不说会，你煎就不会了。你跟他碰撞没关系，因为面筋毕竟是很强的，你没有那么强，加给你 Q。那我们加工，我的水可以加到100，有没有哈？你看到这些水，我都多加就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因为我水好，来，我们现在哈，那这个面体打好之后呢，我会把它分割这样。这个可以煮啊，准备都可以先尝一下。那这个要打多久？那个打一样8分钟。我8分钟是我的秘籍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哈，我们试过很多的时间，发现8分钟最好记。好，因为你前面煮了大概2分钟左右，20分钟，你看一下，大概就差不多就好了。刚刚的3分钟，现在等在8分钟还是在8分钟？对，因为你刚刚那个是烫面，面筋没有搅拌，我现在这个才真正的面筋搅拌，而且这个可能时间还要再久，我要打到光里来。好，那这个面呢是我前天做的，昨天我放在冰箱里面冷藏。那我一般我就是这样做一个一个放在，你放在塑胶袋里面，然后呢，所以说我们的蛋饼有没有？这个实际上就是压了，可有机器可以压的话，你就是这样压哈。真的不够，我们再稍微加赶一下哈。还有呢，面是擀好还是推好？对，现在我们推的，知道吗？哈，推的话哈，面筋比较不容易收回来。从外面你注意看一下，人家做葱油饼大概都是推的，好，那你这样推。那我为什么用塑胶袋装？我有的用意，你就可以冷冻。这样完了我就冷冻了，好，那这样可以做人，就做。我今天吃不完，好了，那我就把它冻起来啊。来，你们要推的，我只有几个而已，只有4个而已。好，那我就送你一个。先把它压，先压。先用压再推，好吗？哈，很好玩。所以你发现奇怪，以前我们做蛋饼不是要擀半天吗？对呀，那为什么现在你这么简单？这个就是说，我们只要面筋能够软的话，你就可以用这一种压啊。好，做的太小了。
你推的时候可以把它推到6啊，推到6公分。我们这个是6公分，但是你那个直径是4公分，所以说我们1公斤面打出来的面团是1.5公斤。好，因为是48的水嘛，实际上你们假如可以做到45的水就好。做的比较高，都做到48，因为我比较喜欢软软的哈。那48的水整合起来刚好1.5公斤，1.5公斤刚好切15个，一个100公的15个，那我这个是7个嘛，你后面留一个小孩，但是那个额外的不是有脆脆的吗？差不多50公克的7个，就刚刚好。所以这个角度有那个压力更大，我们可以用啊。下面也告诉各位说，你身边到处都是设备，你如何利用最简单的设备来制作啊？那再来，我们就做一下葱油饼啊，抓饼。好，这边呢已经搅到很糊了，你看起来哈，好像这么黏，不要担心，不要担心哈。现在我要把速度稍微看起来很黏，但是你注意看一下。有一点会连手，有没有？会连手哈，摸起来好像这边摸好像又不是很黏，有没有哈？摸刚刚的袂凉，它会两手，但是这边摸好像又不连手，好，那这个情形我就要把速度改成快了，我要打到整个不连钢就好了。哦，所以这边的时间我就没办法算到，好，你要听声音的，这个要听声音的哈。这个我们要拿去煎也好，拿去冰也好，那这样蛋饼很简单的蛋饼就完成了哈。那再来，我们120到150都没有关系，最好把它拉长一点。我们做抓饼的哈，把它拉长啊，因为有油它会收。好像蛮好做的感觉，好像很好拉，那个又好像又有筋性，又好像没有啊。那你这样最好，油的话不要全部抹，有一点没有油的地方给它去留住，啊，挖这面团已经凉了哦。
而且这种做法哈，就比较不会有疙瘩。好，这长度差不多了，那我现在把它改宽，你用手拉也可以啊。一样有油哈，这个油就是产生层次的，最棒的是猪油，最棒的是。